今天我和弟弟串羊肉串吃，哥这钳子比筷子还粗呢，那不挺好吗？开始剔肉吧，嗯。做羊肉串要用羔羊后腿肉，羔羊后腿肉就是鲜嫩。看，再切点羊排做羊排串，嗯。 切点瘦肉，羊肉要切成大块儿，哎，切成这么大块儿就行了，因为我们的签也大。再切点羊尾油，做成那个肥瘦相间的羊肉串。来吧，弟弟，我们开始串串吧。嗯，先串个瘦的，再穿个肥的。 这不肥瘦相间了吗？嗯，这样吃起来才香呢。弟弟，弄成我这样肥瘦相间的就行了。嗯，哥，我爱吃羊尾油，多穿点。嗯，再穿点羊排。嗯。弟弟，你看这羊排串，嗯，这不挺好吗？串好了，进去烤吧。嗯。 你打开烤箱，哥，要不外边烤吧？外边不行，现在是防火季节、嗯。嗯。呃，这温度行，烤吧。嗯、放羊排串儿。好嘞。再撒点细粒盐。撒完盐，烤一会儿，然后一会儿拉出来翻翻个，再撒点盐呢。嗯。来，弟弟推进去。羊肉串应该熟了。嗯 直一直接上来那、这个，那不挺好？快拿出来吧。好嘞，弟弟上桌。嗯、我们做的这个羊肉串撒上这个大粒孜然，味道肯定没质了。来摆上弟弟。嗯。嗯，感觉上来了个。这味道没得了。嗯。 来，弟弟烤的羊排串，嗯，嗯，哥，嘎耳朵都不知道这味道，那我挺好。嗯、弟弟，嗯，羔羊肉就是鲜嫩，嗯。 而且是我们这个草原上养的羔羊，它没有腥味儿，我们做羊肉串的时候，你说我就放了点咸盐，撒了点这个孜然，就味道就是，这不挺好吗？嗯，这羊肉串太好吃了，哥。哎，还有那个是羔羊排的呢。嗯。我做的这个羊肉串，我弟弟特别爱吃。 这不挺好吗？